我们刚刚讲到了，到底我们的政府官员现在呢在帮我们做什么事情。好，现在外交部讲了，我们在洪都拉斯这边的大使呢其实是很为国在做事，可是现在已经尽了最大善意了。这当然就是因为洪都拉斯他先前讲的嘛，说他其实呢有一直跟我们的官员讲他们的需求，但是我们都已读不回啊。那现在呢他们的人已经跑到了对岸去了，所以我们就直接把我们的大使给召回。那大使讲了，我方已尽最大善意。好，可问题是外交部次长是怎么说的？他们的讲法是说呢，其实对岸就是在压缩我们的外交关系，而且他告诉你，不是夺走特定政党的邦交国，而是全民的邦交国。哎，换句话说，我们不可以再这样讲外交部，他们在帮我们在前线冲，我们要大家一起团结才能够渡过难关。好，当然我们希望我们中华民国好，可问题是这还是必须要检讨，为什么会被人家这样说。洪都拉斯副外长是直接的说他们其实呢是有传给我们他们有什么样的需求，比如说他们需要医院啊，他们也讲了说我不是一定要拿你钱，我是说可不能低利率融资等等，但是你们都已读不回。那我们的讲法是什么？是不是已读不回？是我们有提出协助方案，是你们没回应。而我们的副院长郑文灿则直接讲啦，说现在呢跑去转而向对岸要钱，其实啊他们会有债务陷阱，不可能给你们带来好处的。但是这一连串看下来，我们想问的是，到底政府现在对于断交这么一件事情态度是什么？还是就像游银龙说的，任内特别是在这一个外长吴钊燮任内已经断交了六个国家了，所以现在是已经习惯成自然了吗？现在对于这种不想知道这么一件事情，是已经习惯成自然了吗？但是现在他们是怎么样来看这件事的？特别是最近在台湾做客的这一位前美国国安顾问叫欧布莱恩，他的讲法是，我告诉你哦，跟台湾断交之后常常就是转而跟对岸跟中国建交，那这个对于那一些人来说这是不会有好下场的。原因是因为在台湾，台湾是民主法治的国家，所以我们不会做这种给钱的贪腐行为，来更不会去付钱引诱别人来断交。好，现在呢日本媒体其实也注意到这么一件事情，现在他讲法是说台湾迈入外交新常态。吴钊燮接受日媒的访问，他的讲法是什么？是讲说其实现在呢我们是迈入一个外交的新常态。那我们就要问，什么叫新常态？新常态是指断交这样才叫新常态吗？我们跟日本之间的关系，那如果真的那么好，真的这么坚若磐石的话，阿成怎么不跟我们建交，对不对？赖清德讲法是台日应该要设军事对话机制。那谢长廷这位驻日大使则讲了，说其实啦，早日本人在安倍晋三开始就有提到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而这么一件事情在日本现在很多人都知道哦，而且已经不是知道而已，已经从概念变成事实。好，讲到谢长廷最近回到台湾，那他当然有一些公开的活动，可是呢就被问到这么一件事，也就是之前他的助理现在呢是已经变成了这个基金会执行长，提案推荐让他来担任大法官。那谢长廷的讲法是什么？他是说，我先讲，我其实呢已经告诉他不用推荐我，但是你不能说我没有担任的资格。甚至呢他还拿出了他自己的这个学位证明，说我曾经在京都大学这边研读法学，那我曾经考上司法官的特考等等等。那也告诉你了，说本来相关的规定就是可以自己推荐，所以你真的不能说我不能担任，但是我要告诉你的是我没有意愿要担任。好，这么一件事情网络上面开始在讨论了，就是他到底适不适合。有网友说他觉得他很适合啊，第一认为他过去跟调查局关系蛮好的，讲的是什么？讲的是过往其实呢曾经就被他们同昔日的同僚来指称说呢，他曾经有收调查局200,000当县民，但是后来谢长廷自己呢还拿出了判决证物来反击，讲说不是这么一件事情，甚至还说呢他在跟这个证人在
对谈的过程当中，他有录音，然后还问他说：“我这个可不可以当证物？”等等等。哎，确实很了解法律。好，第二件事情则是讲了说，这有点酸呐、啊，说他哈、哦、会分身大法，绝对加分，因为大法官真的很忙啦。讲的当然什么？当然是当年他的一个宋七力事件。好，如今呢，激情漫画就在讲啦，说如果呢他是真的逃脱奔向司法院啊，呐喊我不是没资格，这又是一个大家看起来哎看电视。这个人长得有点像我们总统啊，到底呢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件事情？但是为什么谢长廷担任大法官这件事大家会讨论？主要是因为大法官必须要超越党派，必须要超然。但是如果真的被提名的话，那是不是表示我们蔡总统对于大法官的任命跟我们的想法不太一样呢？哎，也或者啦，其实外交官现在在蔡总统任内，很多人的作为也跟我们认为的不太一样。比如说呢，先前说看到国旗快要吐血的这一位啊，我们驻德大使谢志伟啊，驻德代表谢志伟曾经讲啦，现在又有最新发言说呢，先前讲反战的这一些学者应该是反着战，甚至呢，弹的问题，哎，他真的在德国零时差弹的问题，他也有问啊，说这个囤弹者是不是插弹？哎，不能讲的原因是因为很多他在脸书上头发言的字，其实我们在这个尺度问题不方便说。但回过头来请教伟汉哥，您怎么样来看？讲到外交官驻红大使已经回来，他说我们尽最大善意了，但然后呢？好，这个我先讲谢长廷这个驻日大使哈，因为他说我有司法官的资格可以当大法官，中华民国满四十岁，没有被这个褫夺公权、未触犯内容爱坏的人也很多，但不会每个人讲出来讲说，哎、欸，我应该选总统啊。大法官基本上你在法界的辈分要够，争议要小，那这两点其实谢长廷大使都不符合，他争议比较多，不是说他今天有人喜欢也有人讨厌。而是说他在政治上面已经打滚这么多年，他不是我们想象中那样子，就不涉政治的大法官才有办法做判决嘛，天秤的两边。第二个，他不是一个空穴来风的消息，是他真的新文化基金会提出推荐他的，不是说、欸、有人乱讲啊，我没有这个意思，所以这个他也已经宣布放弃了。对，我来讲一下这个洪都拉斯这件事情好了，因为这两天，包含昨天我自己开直播，我今天早上也写文章，我对这个是有非常完整的论述跟看法。我们今天时间短，没有办法讲那么多，我简单讲，我希望大家在这个事情上面不是只有一味的酸，就是民进党只会断交，理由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哈。因为即使现在是国民党执政，也许我们也拉不住洪都拉斯。我结论直接告诉大家，为什么？因为他已经长大了，外劳一也多，他现在要的是什么？他开口20亿美金是要医疗中心、工业区，还有他要我们去买他的这个公务债券。但他为什么这么做呢？好，这个洪都拉斯的外交部长3月24号接受当地媒体采访的时候，他并没有讲说，因为我看到立陶宛，但我直觉可能跟立陶宛有关啊。我们先前给立陶宛没有邦交10亿美金的融资一样啊，我是跟你融资啊，我不是送你啊。他说对啊，我给你送我吗？洪都拉斯说你来投资啊，你买我公共的债券啊。但是我们办不到。观众朋友，我的了解啦，因为可能每一年的预算会变，我在跑外交部的时候，我们大概邦交国一年是5000万美金的建设计划，你可以来提出，我们可以配合，那就是15亿。那如果总统有国事访问出访，比如说我今年去出访这三个友邦，我们那当时20几个嘛，在这三个友邦，另外总统可能会带1000万美金左右，大概3亿的合作计划，所以等于带一个红包去嘛，但是不是送钱，而是给他投资计划。那现在洪都拉斯要求20亿，我刚刚讲1年5000万，他一次20亿，我们真的拿不出来。可是这个东西他会去看啊，哎、欸，那中国大陆在非洲怎么弄的？肯亚拉铁路一次拉6个国家，他有中国制造2025，他能够盖这个电厂，它可以盖水库，它可以拉公路、拉铁路，这些东西我们办不到。在我们的友邦还只是需要农技团、医疗团的时候，跟我们是好朋友，吉里巴斯、所罗门群岛。可等他往上走的时候，他需要是国际的地位，他要的是市场，14亿的人口，他要的是更多的金元，他甚至要你直接帮他拉铁路的时候，我们做不到。我们可以给钱，可是钱又给的不够多的时候，自然就是会断的。那你说，我说大家不要酸的意思是要搞清楚这个脉络。今天是国民党执政，我相信你也拉不住洪都拉斯，但是不是说不酸就是表示不批评或不骂，你可以去叫胡钊燮下台啊！已经断这么多的国家，你不下台，哪有人这样的？过去只要有任何的交通意外，交通部长下来，有邦交国断交，最多2个，你要走了。我们现在已经断7、8个了，胡钊燮部长，当然他任内是6个了哈，你怎么可能还不让他下来呢？能够接受这是国际现实，不代表不能要求这个我们的外交部。第二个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你给立陶宛的融资的事情，是不是造成我们的邦交国他会红眼啊？哎、欸。你跟立陶宛没有邦交，我跟你是邦交国，结果我1年5000万，那边有10亿美金，
他当然就不要跟我们在一起了，这也是外交部应该要检讨的地方。好，但是我们就要问来汉廷，为什么好像日媒在访问了吴钊燮之后，他下了一个标题叫什么？台湾迈入外交新常态，特别就是在洪都拉斯这件事情，这个当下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样的作为跟感受？新常态呢，就是未来会继续断，也就大概是这个意思。所有在断交事件上，尤其美国人讲的话，或者是跟这个美国人同一鼻孔出气的民进党讲的话，最可笑。一开始陈建仁或现在郑文灿都告诉大家，你看他们都被这个大陆骗啦，对吧？这个大陆很危险啊，什么陷阱啊的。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么多年来，那哪一个国家出来说他被大陆骗了？我们不是断了八个吗？八个里面有没有哪一个跳出来幡然醒悟？哎呦，我发现被大陆骗了，我赶过来。回心转意，然后跟民进党重新建交，有吗？没有啊。然后呢，过去曾经和我们断交的，你看哥斯达黎加啦、巴拿马啦、尼加拉瓜啦这些，像刚刚伟汉哥所说的，大陆有各种的建设，然后以及金融的发展，当地是过得不错，他们拿到了实实在在的好处。所以呢，就不是像民进党所说，哎呀，你看这个什么大陆都危险啊，骗啦。那请问一下，那到底谁被骗了？如果跟大陆建交叫做被骗，那包含美国在内的181个国家就全部都在蒙在鼓里吗？世界上是长这个样子吗？尤其欧布莱恩还讲说，你看这个大陆危险啊，那你美国怎么不跟大陆断交啊？美国怎么不跟台湾建交呢？所以尤其这个欧布莱恩，他就是那个放言说要摧毁台积电的人，结果蔡英文现在还把这个人呢捧为上宾，我都不知道这是不是有病，还是我们是有 SM 的被虐待狂，还是得了斯德哥尔摩，对吧？一个明目张胆的说，哎，我们未来要摧毁台积电，然后蔡英文，然后一大堆，然后把他捧为上宾，然后跪着迎接，还要给他颁发什么勋章？什么勋章啊？就虐待自己的勋章吗？这真的是非常的奇怪。所以他竟然还讲说，哎呀，这个民主法治国家不接受、不支持这个贪腐行为哦。哎，结果他也没看看陈水扁到处啪啪走啊，贿选的邱丽丽呢也是可以出国到处去玩啊，然后呢，陈水扁的女儿陈信瑜最了不起的话，谢长廷没拿钱吗？苏贞昌没拿钱吗？陈菊没拿钱吗？结果每一个曾经帮陈水扁贪腐行为背书的人，后来是不是都继续做大官？现在呢还要继续做大法官？那这种行径，台湾人民可以接受吗？所以放任民进党执政就是最大的贪腐，继续支持民进党捧美国人的这个上宾，那才是最大的不祥之兆，是个凶兆。来，有华哥怎么看？那我先讲外交好了哈、我们过去早期是跑过外交，但是前副讲了一句话，两岸未接是高于台湾的外交，这句话对不对？对，在马英九执政时代，告诉各位啊，中南美洲动荡不已，但是在动荡的过程当中，各位晓不晓得发生了一件什么样的事？中国大陆他事先告知台湾，那个地方邦交不稳啊，你们花点心思吧。这个是事实。那第二个讲到洪都拉斯、萨尔瓦多的时候，美国还没那么的积极。他派出的位阶还是比较低的。那这一次洪都拉斯的时候，是地下国务卿陶德亲自出面碰了一鼻子灰。陶德为什么讲尊重两个字？各位想想看，记住啊，陶德说尊重洪都拉斯的决定。那台湾外交部就不用扯了，这跟张俊飞是没关系。那我知道张俊飞大使这位女士风评还算不错，因为我很多朋友都认识她，他们现在就在洪都拉斯。各位要知道，萨尔瓦多、洪都拉斯、尼加拉瓜跟贝里斯很多的军官或者掌权的哦，全部都是台湾训练出来的，叫做远鹏班。那这些人可以影响政局的，那为什么无法挽回？这个是值得外交部好好的去思考。况且这件事，坦白来讲，是蔡明燕先通知外交部啊。我讲到这里，因为讲得多的话就会泄露军机。是台湾的情治单位知道洪都拉斯不稳，然后呢，向蔡明燕先去探底，因为蔡英文要出访，所以他得到了消息。还是我们友邦告诉我们，到了最后双方才谈到钱的问题啊。那我不知道这个乔领跟我讲的对不对，我请吴钊燮说清楚。这第一个。第二个，谢长廷不适任担任大法官，谢长廷他拿了判决书，那你问许荣奇，他许荣奇讲他是廖北啊，不知道讲了多少次，谢长廷告了别人，法院认证，
他就是调查局长期运用对象。那你说这种人担任大法官，就变成了恐怖法官了。那我所谓恐怖的法官，就跟二次世界大战德国的纳粹法官一模一样。当然，这个不能做类比，但是谢长廷不能担任大法官，因为他在人格上面还有在行为上面是有瑕疵的。那最后呢，我们再讲到哈，那个常态化的什么日本有事台湾有事，我现在告诉各位，现在台湾有事日本有事是谁讲的？安倍晋三讲的，对不对？但是日本已经四次要求台湾跟日本演练什么撤侨计划。那所谓台湾有事日本有事的话，那真正讲的撤侨计划你都谈不拢的话，什么叫做日本有事台湾有事？很多事情我们不想多讲，以免打击军心士气，但是看国民党这样子搞，又在那边遮遮掩掩，还要二加二和二会谈什么，我们要那个什么军事协商，要那个强化军事之间的来往，我坦白告诉你，日本理都不理你。好，就是对于台湾人来说，我们当然希望更多朋友更好，但问题就是我们要如何来稳定自己，来提升自己，又或者让别人能够愿意跟你交朋友。那你到底对于这一些相关的讯息有没有了解？这是我们最在意的。我们先进广告。双鹰出访，美中台新变局。3月27日早上10点，特别企划新闻大白话，国民大会，少康战情室全面大解析。早上10点锁定 TVBS 56频道。